后天好上看视频道，那么大家今天登录游戏应该就会看到这个画面吧？没错，这并不是 bug 哦，这其实是一个彩蛋。那大家如果说有看过数码宝贝电影版的话，应该对这个画面相当的熟悉哦。在下一周呢，即将登场超恶魔兽的梦魇集，所以现在先开始铺梗。在原作中呢，可能每个网友都会收到这个 mail， 然后那里面打开就有这个数码蛋。那这个在原作中呢，这封邮件，这个蛋之后会孵出一个水母兽，然后之后再进化哦，暴走，那之后就会变成一发不可收拾的网路灾难了。不知道在什么中会怎么还原这一部分哦，是相当的期待哦。那大家其实可以把这个视窗给关掉啊，它就是不见了。那主要是一个彩蛋的部分啦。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内容，如果大家想要看到更多关于新的影片，别忘了看一下两圈钮以及旁边的小铃铛。下次有新的影片就记得您，我上看，我们就下部影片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